第五个叫精进，哦，前面我们讲过了，就是上师呢不只是让弟子去做，哦，自己也要精进努力，也就是说在这个菩萨的这个六度四摄当中，四摄法里面的同四摄，他也要跟做一种表率，哦，身体力行的去精进的，不管是自利利他的事业。第六个叫通圣教，他内心当中对菩萨，我们这边讲的是菩这个大乘嘛，所以他对大乘的论点啊、经教，或者说空性的道理，哦，至少要有一些了解，哦，就是所以他提到了这个证悟实相。证悟实相指的就是不管是诸法无我的这种空性的实相，或者说总体上，哦，了解空性的道理，这样都算。语善巧当然就是指能够用语言去度化众生了，哦，这个部分来说可以是属于这个我们说四摄法当中的爱语摄，哦，比方说他能够一个是语言要能够沟通，哦，他如果是一个西藏的上师，他最好是要有一个会懂中文，哦，如果不会懂中文的话，他可能就需要一个很好的翻译，而且说实在的翻译跟这个上师之间，哦，会有一些默契的问题，或者说他们能不能配合的问题，所以如果能够不透过翻译当然还是最好的。那么除了语言本身的问题之外，哦，这个上师他要能够说的比方说他会讲故事啊，然后根据不同的众生可以用他们能够听得懂的譬喻或者说逻辑能够让他去理解，那么慈主，哦，指的是他有慈悲心，哦，这个部分的话都是只要是大乘的上师，哦，都是一样的。厌离，哦，在这个地方因为字数的限制，所以他翻译成厌离，实际上就是不知道疲倦，哦，他们能够不厌其烦的一次又一次的为众生解答，然后呢或者说他同样的课，哦，他可以不断的去上课，哦，去坚持，就是说他对只要是饶益众生的事情他不会疲倦。我们讲的疲倦不是说身体不会疲倦，哦，只要是一个人，哦，上师他还有这个人生的时候都会疲倦的。他我们讲的疲倦是说他的心不会疲倦，有真的有很多的高僧大德，不管是 我举这个藏传的例子，哦，比方说像索阿耶堪布啊、慈恩露露堪布啊，有很多的大堪布们，他们真的是天天的日日夜夜的一天好几堂课了在上课，然后可能连吃个饭喝个水的时间都没有，然后上完课之后下课时间还要这个会众，哦，还要见客人。因为我以前在五明佛学院读书的时候，那个时候我的住的地方离索阿耶堪布他家，哦，比较近，哦，大概就是他的学院的那个房子比较近，大概也就是十步左右的距离吧，哦，所以呢他的那种早出晚归的那种精进真的是让我们非常的赞叹跟随喜的。所以他就是很乐在其中，对这种能够帮助众生饶益有情众生的事情，他不管身体多么的疲惫他会非常非常乐在其中。那么这个就是我们讲的，哦，以上大概是讲的这个是金刚庄严论里面提到的大乘的善知识，哦，他需要具备的功德。那么密乘的善知识的功德呢，虽然密续有不一样的密续，哦，这个四部行部瑜伽部的无上瑜伽部里面还有分什么父续母续无二续等等，但是基本上共通来讲是一样的，当然特殊情况之下，比方说他传的是一个母序的法门，那么他对母序的任何的行为或者说他的观念，哦，就必须要去很了解，而且要没有丝毫的怀疑，要非常的相信，并且对母序的戒律都要去持守，哦，这些是他的特殊的情况下。那么共通情况下来讲的话幻化网，我们讲尼玛派来讲的话，大幻化网的这个如镜书里面，哦，提到了几种方面。第一个就是上师他一定要获得内外坛城的一切灌顶，也就是说如果上师他自己不具备灌顶的话，他是没有办法给众生传灌顶的。所以这边指的是从宝瓶灌顶，我们讲的第一灌顶到第四灌顶之间的内容。那么关于什么叫灌顶的部分，请大家回去参考其他 YouTube 里面，哦，我包括我自己之前也讲过了，哦，关于灌顶的内容，或者是其他上师们这个应该叫做具有法相的上师们他们讲的视频，大家也可以去参考。那么第二个关于戒律，哦，就是戒律清净这一点是所有三乘佛法从小乘到这个我们说大乘到密乘全部都非常的强调的，哦，那么
在密乘来讲的话，特别强调的是三命业界也好，或者叫誓言哦，就是师徒之间的关系啊，然后金刚师兄弟之间的关系啊，这种的三命业哦，这个是一个基本哦。以戒为师，或者说我们叫做戒定慧三学，都是戒为根本哦。所以所有的佛法，这个戒的方面是大家都需要去重视的。然后第三个叫做精通序部各自之意，这个就我刚刚讲的哦，要完全了解所有的密序是很困难的。但是呢，你至少对于自己常修的法，你需要去传授的法哦，必须要通达了解，包括它的这个次第啊、观修啊、观想啊、手印啊等等，它附带相关的一切都要通达跟了解。这样子的话呢，弟子们来求法的时候，你才有办法去，对于作为上师来说，他才有办法去非常的尽心尽责的哦，把这些教法传承下去。第四个叫念诵仪轨，在我们念诵的仪轨里面会包含习真怀珠的内容哦，关于什么叫习真怀珠哦，大家也是可以去回去看我之前讲的视频的哦。那么，因为在念这些做这些事业的时候，他为了达到能够，这个不能叫做就近的安乐哦，但是它是暂时的利益。在密法方面，密乘又称之为方便乘哦，因为它的方便就是方法特别的多，所以呢，它有时候呢为了暂时的遣除众生的一些违缘障碍，为了圆满他们的一些资粮等等。所以呢，需要借由这种习真怀珠的事业，然后就会包括里面的摆设坛城啊、做多玛呀，或者说一些做工巧民的一些部分哦，绘画，然后做酥油花啊，还有火供、烟供、会供、水供等等，它的这种次第，还有它该的做法，然后哪些是可以变通的，哪些是不可以改动的等等之类的，它需要了解。第五个叫做因证悟见解而不愚昧，也就是说。在这一点上，跟菩萨乘的这个，就大乘菩萨乘的这个善知识就有点不太一样。菩萨乘的善知识呢，它主要是以这个菩提心为主哦。那么在空性见地方面的话呢，如果有证悟，当然是最好。哪怕没有证悟呢，他对空性有一个总的概念性的了解也就可以了。可是如果是一个密乘的上师，这样是不够的哈。他就是除了概念性了解以外，最好当然还是一样哦，他必须要能够，了解本性啊，见到本性，能够直指本性。如果是以尼玛派的大圆满法来讲的话呢，他自己没有悟到本性，他是没有办法给弟子传大圆满的这个直指本性的。但是如果哪怕不是大圆满其他法，他至少也要有已获实修之体验哦。第六个就叫做实修的体验，也就是说他自己对空性这种东西，他不只是光是泛泛的。文词上或者是概念上的了解，而是自己应该要有闭关的经验，甚至有一些觉受。不管是生理次第的阶段，还是圆满次第的阶段，哪怕他没有真的达到这种成就哦，生理次第的成就如果很高的话，是可以亲见本尊；圆满次第的成就很高的话，那就会有各种神通啊，可以飞行啊，然后什么着火呀、啊、等等之类的。但哪怕没有这样的成就哦，但至少呢，他也要有相应的觉受跟经验。至少要有实修过，这样的话呢，弟子们，因为在密乘当中，他更强调的就是实修哦。那么在这个部分的话，弟子在实修的过程中产生的问题，他才有办法以一个过来人的角度去回答或者是解决他们的问题。就好像，有闭过关跟没有闭过关的人，这个是差异很大的。像我之前哈，还没有闭关之前，没有闭这个3年6个月的闭关，当然后来是闭了4年了哈。这个我之前在慧生悟道的这个采访当中有说过，那不管怎么样呢，你闭过长时间的闭关之后，我们不能说自己一定会开悟啊，或者是有成就，可是这种经验是非常的宝贵的，就是从一个过来人的修行人这个闭关的经验，未来啊弟子们他在修行上面，或者说他们在因为每一个人的根基啊，或者说这个大大小小的问题都会不太一样啊，但不管怎么样呢，你会有一种过来人的经验去给他们一些。建议哦，跟一些方法哦，那么这样子才可以帮助到他们的实修。第七个叫做各种的行为与实证相连，也就是他自己的证悟的行为跟他的行为跟证悟见修行哦，是必须要匹配的哦。有些人就是
如果没有证物，那么他是不允许做一些成就者的行为的啊，什么喝车酒啊、抽烟啊、吃肉啊等等，这个是不允许的。相反的，如果他已经达到这样的境界，这样子的证物证料，如果不去做这些境界，比方说他已经有这样子的，就是对这个空性他已经证悟了，然后呢，对他的头目手足啊，已经有断除了，像邓丽菩萨一样，他已经有这样的境界了。这个时候他不去做哦，也是犯戒的。所以他的见修行必须要吻合。那么第八个就是我们讲到的哈，还是以大悲心引导众生哈，这个是所有的大乘以上的善知识都需要具备的条件。在这个基础之上啊，还需要加上的一个就是传承信心。这个是尼玛派，不管是隆钦巴大师也好，各个大师、祖师大德们都非常的强调。我相信四大教派所有的藏传佛教的所有的传承哦，都会很强调这一点。那么，怎么样才算传承亲近呢？就是 师徒之间反目成仇。就是如果只是说偶尔有一些不恭敬啊，或者说有升起一些分别念、邪见啊等等，忏悔亲近的话也就不算哈。这个话还算是传承有亲近的，但是如果在破了很严重的三昧，也就是师徒反目成仇，而且在3年之内都没有忏悔的话，那么这样子的传承就会不亲近，就会被染污了。这个部分来讲的话呢，条件就会不具足。所以一般来讲，我们去如果是请一个密法，跟一个上师请密法的话，一般来说，除了要了解这个上师本身他的德行，从他的身与意三门当中去了解以外，还需要了解他的师传哦，他的上师是谁，然后他过去他怎么样跟上师之间的相处，然后他们的这个传承等等哦。所以有一些龛部门会介绍，你可能也要从这个上师他们家乡，或者是说他的师兄弟之间去了解他跟他以前的上师之间哦有没有什么反目成仇啊，或者是等等这类问题，如果有的话，有没有忏悔亲近等等哦。那么这样子的话呢，我们才能够确保他的传承是亲近的。后面呢，这个马明菩萨在我们的四十八五十颂里面还讲到了更多的方面，这边提到了达十种真如意，擅长绘画坛城市，精通传讲密宗法，极具尽信根条柔。这个地方也是指，就是作为一个密乘的上师哦，密法的上师，他需要具备的条件。说实在的，你们等一下我讲完之后，大家可能会觉得这样的上师去哪里找哦？也没有说全部都需要具备啦。我等一下会提到，我们只能说去找功德越多越具足的越好哦。那以现在末法时代来讲，真的，你要找到这些全部都具足，就我个人，浅薄的认知哦，这个我对藏传佛教上师也不是认识的很多了哦，但是据我所知道，这些里面真的完完全全都具足的是非常非常稀少的。首先，了达十种真如意就很难了，上师要通达十种真如哦，按照《金刚藏庄严序》的这个观点，他把这个真如意呢分成了内十真如跟外十真如。内十真如是哪十种呢？就坛城与等持、手印姿势诵、坐式火师供、加行与收摄，然后还有外十真如哈。那么不管怎么样，我们先讲，不对，对不起，我刚刚说错了。恶遮浅仪轨哈，秘密智慧观、降伏之仪轨、狮子金刚颂、猛修之仪轨。开光修坛城哦，这个叫做内十种真如。那么后面讲的这个坛城与等持、手印姿势诵、坐式火师供、加行与收摄，这个叫做外的十真如。所以总共加起来就20种了。我们首先讲内十真如，什么叫恶遮浅哦？就是修法遮浅跟佩戴遮浅。也就是说，修法遮浅是说，上师他可以借由修持这个明王、愤怒明王哦，有的叫做10个愤怒明王，然后金刚来遣除一些魔障。比方说这个10大明王的一些法哦，然后他上师懂得透过这样的法来遣除魔障，这个是用修法的方式来遮浅。佩戴遮浅是说，他还要会制作护轮。当然，现在社会因为有很多工业化了哈，所以大家都会买得到这种商品化的护轮。
但是真正的过去的这个密称的户人呢，是要特制的。这个部分我小时候学过哈，这个宝上师当时有教过，他当时还开玩笑说，以后有一天我没饭吃的时候可以去做这个东西，当然这是不可能，不开玩笑的话了哈。也就是怎么做呢？就是说，如果一个弟子或者这个居士他着了魔了，那么这个时候如果光是念一些什么 Om Mani Padme Hum 啊，还是 Om Tare Tu Tare Turi Soha 呀，念一些心咒可能没有办法去遣除他的威严障碍。那么这个时候，以密称来说，有一种东西叫护轮哦，就是在一张纸上，然后呢画上一个看是什么样的护轮哈，有各种各样的护轮都有。以愤怒莲师的护轮为例哈，然后画了个莲师的护轮，然后上面呢还要涂上一些药粉哦，这个各个的秘方不一样。然后涂上药粉之后呢，把它折叠好之后，还要外面还要缠线哦，就用五色线去缠线。那比较有功夫一点的话呢，就是这个缠的线呢，还要根据你个人的属性啊，就是你是哪一年生的啊，这个是金木水火土呢，你的五行，然后去搭配颜色哈，然后这个是按照相生相克的这个顺序去缠这个线哦，然后要缠出一些固定的花色跟花纹等等，然后再佩戴在身上，然后可以去保护这个弟子或者是这个居士。啊。